不要都不要钱。来给我调个，多来，来嘛。我菜你是不点的，说一会儿菜。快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期视频，我是蔡小厨。今天一大早我就跟老妈下县城去买了一些蔬菜，只为搭配这5斤羊腿肉。我们今天用这5斤羊腿肉，我们来涮个火锅吃。一家人开启空调，过把瘾，吃麻辣火锅。喽！从达州带回来的哈，所以说一直在冰箱里面冻起的，这样冻起的也好切一些。大夏天吃火锅，安逸。我们把那个筋膜给它剔一下，不然老天吃不。想，你说用那个筋炸酥子没？啊，我怕炸麻了，羊子，那怕不行吧？好吃啊！你信我嘛？今天的菜非常简单哈，我们只需要把羊肉切好，素菜洗好，小杨再炸一个羊肉小酥肉，我们就开饭。我们顺起纹路切哈。羊肉又不分的。顺起切嘛，筋它不得断在里面了，奶哈就吃这种。哦，给你点赞。这要是整个蔬菜补起，这叫艺术，意思。这叫仪式感。把哈羊肉剔成片，一会儿涮起吃。我曾经爱过你，可你却不相信。只有动哈才能切成形哈，不动的话不好切。其实煮饭也是一件很枯燥的事情哈，所以说大家要学会自娱自乐。这个羊肉筋我们给它切成条，小羊一会儿炸成酥肉哈。一羊2吃，是？没吃过。我没吃过。你让解释一下。我们放点盐，放点胡椒，放点花椒面，放点姜，我们给它腌制一下，放点料酒哈。我们是正宗的红烧粉儿哈，那是一颗一颗的，我要用手把它弄碎。你炸酥肉，我就把素菜洗了哈。他要说吃下羊肉酥肉，安逸得很。我好像还是第一次，这个看起就让人流口水。我炸酥肉咯。好，我来切小羊。哎，洗好了吗？洗好了。我曾经爱过你，为和你在一起。霞，一听我一唱歌哈，我们圈了猪啊，跑来开始反抗。葱花、香菜起火，小火慢炒，他把自己看低了。没得问题。我尝看看，好嘛？炸的是不是有点老？吃了吗？可以，继续炸，马上开饭。好。我要把锅底调好，好。好。我们今天是鸳鸯锅哈，放半袋火锅底料就可以了，啊，放点香料，火锅味道。这一半我们就放菌汤锅里哈，来点大葱，那我们直接加开水哈，马上就可以火锅吃起来。菌汤里面也加点。行，好了没有？好了。那我上菜了。好。你不有？哎，我的东西何必你个？哦，我的重头戏看，这才是今天的重头戏。你说我这来。今天就是一盘菜一盘肉，小米辣、蒜泥、葱花、香菜、油碟倒起。小杨就说，炸酥肉给你们吃啊，羊酥肉。对，老婆是在重庆吃啊。咋样？可以。这是妈今天买的豆皮。这个味道还好香。鲜羊肉涮火锅。加豆皮。好吃。准备，看吧。
整皮，能吃的。我说他爷爷买2瓶的，他说1瓶够了，是吧？你们说够不够？少点噻，那你们都吃了。俺弟弟挑，给我挑。好就行了。哎呀，这个。我是干的，他不干的，喜欢吃干的。该吃的哇哈。我吃的有点大，多倒点。多大点儿？好吃的。好了，算不还是。人家只有一味道噻。我不要，那个亲生吃得到。豆皮吃起来是安逸。基本上那个就是土豪大人的，我要了，板了，好板了。少东西，少东西。中样的，我跟你们说啊。要饱了，我们不可能连那点样子都吃完了，还没开始噻，就要饱了。确实没开始。晚上嘛，别个敢吃嘛，样子瘦家伙，又不是啥子大肥大油的。你还没开始啊？你吃了半天了还没开始啊？对你一个吃货来说，吃好久都没有开始。吃好久都还没开始啊？和结尾。没吃饱还没开始，是不是？来，这么个样子又不肥，好了，煮了我们上年纪煮老的了。我们上年纪的已经我全。啊，我们上年纪就全吃东西，我们想我们吃。样子又不肥呀，进来来。香。你来吃不？干。从来没弄好。干。哎呀，我手哦。我觉得脸都红了。杨子也是，我觉得臭。我们一杯都不完，你喝几杯了？能吃能喝的。26个人5斤羊肉吃完说的。还弄个酥肉呢？还弄酥肉不是5斤羊肉咋的哦？一共5斤啊。我是说的鲜羊肉跟着酥肉一共5斤。哦。那应该吃完。那也吃得完。是吧？自以为是啊。做完了。 鲜羊肉就清空了，接下来就是羊肉酥肉了啊。嘿嘿，喝酒啊你啊！那不都是红丸子？这个豆皮拌上那个红糖，你们看，这个巴适得板，我跟你说，吃的太安逸了。夏天吃火锅，冬天吃冰淇淋。哎，让起来，我上头。你是拿去歇会儿的，歇会儿的嘛。歇下的。我吃饱了，你们慢慢吃。好。哎呀，今天终于吃饱了。等再来。慢点儿。我给他吃点蔬菜，你莫吃米饭。行。对。快吃啊！再吃呀。你不吃嘛，多吃点蔬菜嘛。最近要减肥了。减啥肥？你减肥，你看我们都吃不少。我们越吃越胖。红汤就被我清理干净了，接下来蘸点他们的光，吃点清汤。火锅要慢慢的吃哈，吃得太急就烫了。夏天开启空调吃火锅，安逸。今天视频就到这个地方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